我操！哎呦我去！这是硬扛啊！我操，这硬扛啊！哎呦我的妈嘞！这几个大冤枉啊！开了开！我的妈嘞！我真的是差点搞不住！是马太饶了！那干的牛逼！我操！煽情一下嘛！哎，他还要发力。我那个也有跑。哎呀！这条，这条应该有三十了。三十哪里去？止不止吗？止。还有啊，还有。不止三十。三十没这么多。哇！哎呦我的妈！不知道不知道，不能牵，牵我跟老曹俩在青台上站不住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别急，别急，别急。没事。给他发纹理。哎呀，这掉上都掉下来了是吧？掉下来没事，我就这样掉下来的，就是放后面的，没关系。好。哎呀，线我差点都拔河了，我妈这线也没切，我的妈！下来下来下来，我硬是，我这样干的话，我靠，风险很高啊！行了，没问题没问题。怎么样，老大这干的？我估计，三十加，不止，哎，差不多，差不多，差不多，三十加有这么大的力气？有了有了，这也就三十加。好了，要出来了，没力气了，往上退吧，我。一点一点。来，往后走。我一度以为我要切线了，根本搞不起来。他，我正好一只手要，一只手哎呀按 GoPro， 一只手要逮着杆子。快点，自己来用大姨妈的。这么辛苦的活，怎么能叫我干？让你先累一下。然后我自己蹲鱼，我就不动了。没事，我就帮你。把这个杆子真是硬扛。啊，真是硬扛哎！哎呦，硬的杆哥哥。嗯。硬杆是五十斤往上的。对。这个屁股杆。这个线一度要拔河了，你怎么还没切？啊。大雾十五号，我也是用了十五号铜线。不能用加子线，加子线切线概率太高了。还没上来。到这边，不大吧？不小，有分量的。到底是不大还是不小啊？你们讲话能不能负点责任？等一下，别小吧。不小哎。不小吗？我操，没有多大，哎呀，也就是五十斤，我跟你讲，没有没有，三十斤绝对有，三十斤喽，三十斤绝对不止，三十斤划不着，水里面你看着那，你跟我们钓了二十斤的，不是一个级别。乖乖，这条是真的，等一会等一会等一会，没事，哇塞，太大了，松松松。松一点，松一点，头撤不进去。哎呦妈，我这抄网抄不进。哇，这他妈还四五斤。30斤。30斤不止吧？是不小，真的不小。我妈，我从来没抄过这么大的抄网，抄不进的那种，这么大抄网抄不进的。30斤不止。这30斤就不是不止。30不止。我估计四十。至少有40-50斤的。40左右。没带秤，我也没带秤，这喝饮都不好喝，不
抱起来喝嘛。妈，我的衣服全脏了。拿了个嘛。我来换个防晒服来喝饮嘛。两个人喝饮。我来喝个防，你换个衣服吧。现在笨，我只有这套。你外套呢？防晒服你没带？防晒服。防晒服喝完饮之后脱了。空余气。我的空余气都小了，你有大空余气吗？我也就跟你那个一样大。一样大的。高度塞了吗？我啊。今天拖了三条鱼，根本拉不上来。你这个空余气都很小。对，不大。他现在应该没什么力气了吧？你之前不是有大？没有，我都这么大的。这个线你知道吗？他一度已经要拔河了，他竟然还没切，我靠！给力！十五号。十五号线。够了，早就跑得够了。那肯定的，你看那扛成什么程度了？这空余气恐怕也不行。不行，小心一点，先把它钩子取了。你直接抱吧。直接抱啊？直接抱不行。去拿的嘛，我去拿空余气来吧。照，这个可以。我操，应该行。大鱼嘛，昨天不动。你有什么通线啊？通线，你不用通线怎么行？你子线，你就是十五号子线，妈的都很容易切的。你这个如果是那个的话，带子线我他妈都拔掉了。对，拔掉了。哎呀，这个带子线的话，恐怕就不行了。嗯，等一下，别把我带水里面去嘞。我怕等一下你抱起来还容易摔倒。这个硬有哈，哇，这么大，我这都脱皮了呢，这拔的脱皮了。草皮的，往那边牵一点。我站在草上面，别一下滑倒了。你最好直接站在岸上嘛。对，到那上面了，草皮。那不行，那等一下掉地上把它鳞全搞掉了。真要是喝不了饮，他不让喝就给他甩水里面让他走。给我那个啥。乖乖乖乖乖啊！乖乖乖乖乖乖。拿个毛巾没有了。曹兄来，跟曹兄先合个影。曹鑫说：“别把我身体搞脏了。”哎呀，来，这样搞太明显了，就是卖杆子的。哎，我抱不动了，不到五十。我操，好大啊！老铁们，破纪录了啊！不知道多少斤，反正也不小啊。老曹介绍的地方果然靠谱，老曹，漂亮。哎呀，白天牛逼，牛逼！哎呀，放了啊！慢点！走吧！我的妈，潜水艇！怎么他不走啊？好大，这水好轻。哎，抱不动，真的是抱不动，硬扛上来的。九米的梦者的盖世英雄的巨物版本，应该是最强版本了，硬扛上来的，夹在这里，硬扛上来的。哎呀，不是老曹在里面，我一个人肯定要落水的，那个冲劲太大了，看看还有没有机会再搞一条。